好，东老师怎么观察？好，我们的蔡总统现在也公开的说现在中国的内部问题很大嘛。这句话其实是这个拜习会之前，美国总统拜登要开会之前公开讲的一句话。其实中国现在的内部问题很大，是世界各国政府共同的认知不需要什么特别的情报分析，因为太明显了。第一个原因他的这个外交部长跟国防部长几乎同时消失，然后呢，使得这个一系列的这个外国政府的要跟中国的什么会面啊、参访啊，不是取消就是延后，这个也太奇怪了可能世界各国政府没有这个潜力。第二个呢，更重要的是中国内部的各项经济跟社会的这种统计数字呢，都极为难看。譬如说它的这个投资、出口、消费这个三驾马车的统计数字，包括它的失业率，它的失业率还盖牌。其实每一项消息都是世界各国的新闻的头条新闻。所以说大家都看得出来。那重点是我们的蔡总统他是有强调，即便现在不是这个习近平攻台的好时机，不过这个中国对台湾的威胁、军事的威胁、网络的威胁还是逐渐的加重，所以说我们台湾一样要做好准备，强化我们的防卫能力还有社会的韧性。另外有趣的，美国的这个摩根大通的执行长戴蒙同一个论坛他也说了，他说他也不认为这个中国现在会这个进攻台湾会犯台，不过他多讲了一句话，如果万一中国这个武力攻打这个台湾，美国政府下令要这个摩根大通撤出中国的话，他会撤出的。因为他说没有必要把所有的赌注筹码都放在中国了。好，摩根大通呢其实这个戴蒙今年五月他才刚去上海主持一系列的这个峰会嘛他今年六月还有来台湾访问然后呢这个当时这个六月份七月份戴蒙受访他是主张代表华尔街这个意见他其实是主张美国跟中国不应该脱钩啦双方面要谈的合作是有利的，摩根在全球做生意在哪里经营就是那个地方的公民，有好的时候有坏的时候，但是我们都不会离开中国。不过摩根这个戴蒙他当时还有讲如果中国的不确定性增加有些是中国政府自己造成的这不仅会改变外国直接投资，也会改变这边的人他们的信心，就是改变他自己的信心所以呢根据这个美国之音的统计摩根大通至少在中国的业务是超过$100亿的所以说他们不愿意放弃这个市场嘛好，中共也积极的拉拢这个摩根大通嘛。2021年8月他是获准在中国第一家外资全资控股的证券公司是给了他。今年一月这个中国的这个证监会也准许摩根大通银行扩大在中国的业务不过发生了一个有趣的事情，10月27号，戴蒙出售了他的摩根大通股票100万股。这个事情引起了这个华尔街日报的注意。华尔街日报说，戴蒙这个人今年67岁，他是2005年就去这个摩根大通嘛。这个20几年来他只有在买股票的，买自己摩根大通的股票。他自己是执行长嘛，为了表达说他对他自己的信心，这个银行的信心，所以他都是在买股的。现在今年10月底第一次减持摩根大通的这个股票，代表什么意义？第一个可能他要退休，第二个可能他对中国也不是那么有信心了。好，董老师，今天一早传出来季新吉的死讯。是的，季新吉逝世代表一个时代的结束。其实呢，他去世之前呢，今年7月呢，他还在北京跟习近平在谈这个事情。习近平当时说他200个100嘛，超过100岁去过这个中国超过100次，
其实呢，他有超过他人生基辛格人生超过50年的人生光阴，都是花在中国。他自己说的，中国是他生命中的一部分。现在呢，我们就站在台湾的立场看试试看能不能给他一些盖棺论定式的一些意见。他号称是这个促成这个美中关系正常化的一个伟大的战略家。但如果是站在台湾的立场，而且你看中美关系正常化以后的发展呢你马上就可以发现基辛格的战略观里面缺了一大块。缺什么？缺了民主跟专制对抗的价值跟原则。所以说 这就是为什么他在1973年他获得那个诺贝尔和平奖的时候呢，会引起那么大的这个争议。一句话，他欠民主中国一个道歉跟反省，他欠民主台湾一个改过跟补错，他应该来台湾看一看的。那另外，基辛格在《论中国》这本书他自己写的，他讲说，当毛泽东跟他讲说解决台湾问题可以等100年，然后基辛格觉得非常的惊讶。我看到这段话的时候我也非常惊讶，就是显示说基辛格你的战略观是不是有问题啊？毛泽东讲这句话的时候代表说当时的中共非常需要拉拢美国来抗衡苏联，那这个时候你基辛格就应该帮台湾的独立的地位去跟毛泽东争取啊，对不对？这才叫做战略嘛哈。那就更不要说1989年六四天安门事件，基辛格没有一句话谴责中国共产党，就更不要说2007年基辛格对台湾说什么。他对台湾说中国是永远不会等待的哦，要统一我们台湾的哦。所以一路到今天对中共的这个一再的对这个台海发动这个什么危机啦、军事演习啦、军舰军机骚扰台湾啦，基辛格一句话都没讲。所以说呢他从来没有质疑过，从来没有批判过中国共产党。我觉得这就已经不是站在美国的国家利益了，你这已经后面是站到了中国的利益还是你个人的利益。所以说呢这个我认为他的战略家的这个光环到他的这个晚年的时候已经都褪色了啦。他本来是一个现实主义的这个战略家，后来他变成一个绥靖主义的空想家，这个就是我给他的意见。Hello， 大家好，我是宁观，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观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